是我们要为我们高露洁新一代的那个周边啊，设置一个胸牌。感觉不太痛呀。希望大家看见笑哈哈。我画了个小眼睛。X。当当当当！哇！就是那种可爱的字吗？你每个人都有笑容。从来没有写自己名字写这么可爱过。我带点刘海吧，我带个腮红吧，再签个名吧。OK， 给你展示一个超厉害的。他画的小嘴巴吧，给你来个 wink。既然是高露洁，当然就得有笑，得有个眼睛，然后画个小手。大师，很有艺术感的牙膏的形状，对，是挤出来的牙膏。